umur berapa? Dekatan 1, form 1. Form 1. Form 1 yang umur berapa? 14, 13? Form 1 tu 13 ke 14? 14. Umur berapa boleh bawa kereta? 17. Ha? 17. So you sekarang umur cukup tak? Tak cukup. Budak 最近一段视频在网上引起了广泛关注。视频中显示，一名12岁的男童在住宅区里开车，车上载着两个小孩，而且开车速度非常快。视频被一位路过的妇女拍下，她见男童危险驾驶，立刻拦下了他，并决定向警方报案。警方已经确认了涉事家庭的身份。根据武吉安曼交通调查与执法部总监拿杜斯里莫哈莫尤斯里的说法，男童的父母将会被传唤接受调查。 不料，男童的父亲于昨晚11点竟主动带着孩子们前往雪邦警区总部投案。调查显示，事件发生在7月28日晚上8点左右。12岁的男童当时在布特拉英比安纳花园附近驾驶父亲的 Perdua Viva 轿车，车上还载有两个4岁和6岁的弟弟。对此，警方也将依据1987年《路路交通法》第39括号1条文采取进一步行动。 并提醒家长不要让没有驾照的孩子开车。警方还表示，如果大家有相关信息，可以联系雪邦警区总部的交通调查与执法组。也希望这件事能引起更多家长的重视，以确保孩子们的安全。